下台。陈耀祥下台。陈耀祥下台。一大早，国民党团立委就把 NCC 主委陈耀祥团团围住，大动作杯葛，要问 NCC 怎么处理频频出包的华视。应该要撤照。我们严办严查，到时候就撤照。什么叫撤照？要撤照也是要一个过程，不可能。都没有出来哦。点名清点的华视，这样丢人现眼、低级错误，难道不需要负起正式责任吗？交通违规，交通违规，这不是交通违规吗？华视争议一波接一波，不仅内控失灵，跑马新闻都出错，拿政府标案做独家新闻。而国民党立委李桂明也发现，农委会也委托华视进行网络操作，营运社群媒体，公共集团变成网络侧翼，更要 NCC 给个交代。就是看起来颜色标准立场跟你比较相符的，比较容易开绿灯，就比较容易上架。这个不是颜色的问题，不相各个新闻台都会出现类似的问题。当然，华视这个是比较特别严重的问题，因为它这个是有演习的响定的问题。是，所以我们在调查过程里面对这个不是必须去严查严办。所以现在又把责任推给文化部，不是因为营运本来就是我们 NCC 的主委，到时候结论是这次事件就是文化部自己要整顿。我们是监理机关，文化部是营运的监督机关。面对国民党立委炮火 ，NCC 主委陈耀祥就是标准答案，会调查处理。不过对比起其他的新闻台，快速处理跟严格的态度，也难怪让外界质疑 NCC 对华视特别与众不同。华语新闻叶秉杰、杨芷玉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